们现在人在菲律宾的马尼拉马卡蒂这个城市。你是不是晚上你睡不着觉？那你一定要来试这一颗石墨烯医疗级的枕头。第一则留言有优惠价哦。哎，我们现在人在菲律宾马尼拉。阿汉，哎，我哥，那今天好像台湾只有6度还5度而已，你穿 day coat， 还搁穿 T 恤。你想啦，人家避冬啊，人家避寒的对啦，避寒当是寒避冬，那是避寒。今天我们来一个特别的，就是来菲律宾跟我们一起来菲律宾看房子的人，他们有一个很重要，就也不是说很重要，就是说来有另外一个目的的，就另外一个层面的目的，就是他们想要拿第二家园，就是想要来菲律宾这边，比如说长期居留，或者是移民之类的，哦，对，就是大家的目的，很多来买房子的人都是有这个目的在，退休了，退休哦，或者是退休移民来这边生活。其实这边的大家可能没有来，没办法理解，他们为什么会想来这边，但实际上哦，如果你来过。某些城市真的住起来蛮不错，有点像住在大安区那种感觉，信义区那种感觉，没错，可能甚至比那个还要 更高大上，所以很多人来看了以后很喜欢这个地方，而且它的条件来讲又比比如说你想到的那些什么澳洲啦，或加拿大或美国啊，或日本啊，条件来得低很多，没错，所以哇，一见钟情，大家刻板印象觉得说这里的人可能没有那么的友善，还是怎么说？据我们的经验，每个来都觉得这里的人非常好相处，然后都很和善啊。我们这前面这个司机蛮看起来蛮和善的。台湾那些就和平霸标，这里环境是不是想象所大家想象的那么的糟糕？还是因为我们刚刚才跟一个家庭一起吃饭，台湾来的，对，然后他们是带小朋友来学英文，我们现在也有开英文课，所以有需要学习英文的人也可以加入我们，就是直接跟我私讯，第一则留言哦，有这个私讯的方式，联络的方式，我们就问他说这几天的感觉怎么样，他说哦，真的是完全改观，非常的友善的一个国家，然后最重要的是他聊完马上就又下了，就马上付了定金叫我去帮他下定的意思，真的是让我觉得是不是跟大家想的不太一样，所以我们现在就是想说做一点不一样，比较贴近在地人生活了，我因为做了很多跟车子相关的这个影片嘛，所以今天就来讲一些跟车子比较有关，因为我认识这边太多人了，所以我们去拜访一家修配厂，修理厂保养厂啊，他们叫 car service， 大陆叫 4S 店，我还个人呢，还没到 4S 也有含销售跟那些东西，那个没有，他就是个人的保养厂，一个华人开，但他不会讲中文，但没关系，我们去到现场哦，再拍给大家看这边的修车厂的形态是怎么样，也不要说每次来都只是看房子，很无趣，类似这样，那我们就直接走。菲律宾真的到处在大张旗鼓的建设，现在在挖下水道了，这个地方是一个菲律宾的社区，纯菲律宾的一个区域，这里够纯了吧，应该看不到外国人观光客来这里，我要带你来看什么好做在地啦，我们要拜访的朋友就是这一间，Metro 什么 Metro Service， 我们朋友出来了，这个是 Metro Choice Auto Service， 刚刚哦，稍微去借了一下厕所，说还没啦，小号啦，这里它有几个区域，一个是维修区，那边有维修区，那这边维修区，然后有烤漆哦，有蛮具颇具规模的一个烤漆，然后这一个工这一个保养厂总共有十个员工左右，啊，这边这一区是洗车区、打蜡区，台湾的保养厂好像没有。就是有做到最后连打蜡洗车都有了，也有，就是说没有做的这么，通常车子维修完都有粉尘的，当然是，然后他先跟你说说一下，你这是怕啦呢，这些在额外另外你不要修理车子，你车子想要来这里，只是洗车打蜡，哎，我们来看一下差不多多少钱好了，看我买一只哈，洗车刚才谁车小台120，
中型车像 Artis 啊140，然后 Rush 就是比较大型房车啊，哦，中大型啊，哦，Camry 那种可能160，啊 Extra Rush 可能是像那个7系列或者是什么，哦，还有 Double X， 那个 Double X Large LSUV， LSUV 哦，还有 T4 那个，哦好好，OK， 120，哦，水洗，在台湾讲水洗，哦，水洗如果是一般的中型车，像，Artis 这样140，这个是去那个加油站洗车，OK， 好，大概洗一台是140块 piso， 阿尼查瓦子，80几块，80-90块左右了，那个，那这个有洗引擎，哎，洗引擎的给就贵了。可能要柜台请开，像他们那现在等一下可能要洗引擎是啦，只是洗引擎室而已哦、喔，还有这种啊、喔，我没洗过。好，然后第三个跟第四个就是有打蜡，有一个手工打蜡，还有一个 machine 就是用机器下去打蜡蜡机，结果手工的反而比较便宜耶。人家的人刚可能真少的款，但你想问看多少钱？好，再问一下多少钱？然后还有一个 underwash， 就是可能下底盘的洗，因为他们这里可能会有泥巴类似这种状况啊，洗底盘350，好，最小台350，然后中型房车450，啊，接下来大概是500-600块之间，好，还有什么三个步骤 exterior detailing 就是可能是做的比较详细的三个步骤，外观的写的比较 detail 比较细节，哦，这个就贵了，1800-2300，哦，大概原则上就大概是这样啊，内装也有。内装如果要洗内装最贵2000，最便宜就2000，小型车就2000。你刚刚那看起来跟台湾的价格比较起来，可是台湾的这种店通常都是那种有点像连锁的，然后弄得很漂亮，还有打那个百货公司里面的，很像百货公司的店，家乐福里面的，对对，那种感觉，卡式，类似那种感觉，所以那个就很贵啊。他们这个反而是做的比较简单一点，好像这样子。哎，啊 ，Compressa 这个也有，哦，啊，我们这要不要进去里面看一下？然后刚刚问了一下老板，哈，这员工的薪水，这样算他算是给的比较好一点。啊，这些员工通常都从山上下来，不读册，没有读书。刚老板自己说，是可能国中就毕业就来了，是一天呐，啊，他们是算一天多少钱？那一个月大概做26天，哦，一天是600块拍手，差不多300瓦块，一天300多块台币。哦，就可以请到一个有技术，就是愿意学习的学徒。他们重点是他们没有分什么大小工啊。哦，没有什么，都是一样的钱。师傅跟师啊，半技师啊，就反正这些现场看到一个人一天就是600块啊，讨给底下哦，底下的在损对吧？我还差扣等下，差扣等下，就是出一张嘴的那个。好、哦，啊，我们去看一下他们在做什么样子的。哦，这台大车呢？哦，这个是 Land Cruiser。Montero is Toyota? Mitsubishi 哦、oh, Montero， 你看它的涡轮是大颗的哦。What is he doing? Electric car. We gonna install light. 哦，他装这个灯泡了哈，啊，光是被电脑倒了，改装了哈，像这个就是。经济比较好的人，大喇叭啦 ，and then you install on the horn, yeah, much louder, previous no like louder horn, yeah, because there's a lot of driver are, lots of driver, wow, so where can he install this here, yeah, oh, 到底家了哦。哦，这个是后边也帮忙诶。哦，后边啊，哦，而且哦 compressor and give the pressure in the pressure to give the wow, I think it's much louder. 哦，哇，哎，咱家那该还叫马戏，咱家滑车啊，马上马不是，我们如果这种车改这样哈，等一下马上被警察开单。他说菲律宾这种小车很多这样改啊，哈，我们那边只有大车可以有這種，所以出去不要乱扒了，扒到比你大。OK， 好，那这边是维修区，然后这边有一个烤漆，那叫 printing area， 这个跟我们台湾的那个烤箱好像有一点落差哈。早期也是这样子啊，早期没有无尘室的时候，有自制无尘室啊。哦，自制无尘室的，自己搭个铁皮这样子，对，大几的替挡啊，来家扣铲。然后我舅舅也是做修配厂。哦，真的，他一开始也是这样，不是那种烤箱了，在这边调色呢，自己调色。台湾现在都哎，这个也是要有功夫的呢。我们去看他调出来颜色怎么样。旁边这一台刚刚做完就是烤漆，他刚刚讲说是全车烤漆哦。对。
全车烤漆，我们看一下它这个 成品感觉怎么样？你刚刚呢？你有在扣擦过？你看这扣扣出来刚刚？还不错，还不错哈、哦。这摸起来不累、欸。这个感觉是有那个果冻 的感觉呢。人家技术其实真的还好像不错、哦。然后它这一台是有经过大撞，有龙轨，所以它有保有做钣金，所以可能有拉梁啊什么之类的。所以这个整个弄下来大概70000开走。7×6=40，大概4万块上下，好，整台车重新弄。那他现在就是要做什么？下面底盘也要处理。这是一台 Artist 上一代的 Artist， Corolla Artist 上代，上上代啊，对对对，上上代。好，它下面这个是一个托翼臂的结构，跟台湾一模一样。去台湾是为台湾来哦，好可怜哦。我们刚刚哦，老板又带我们来看他第二事业，是这个轮胎行是不是？不是，哎，顺便看一下，他是14寸，因为他们这边没有小轮胎的那一种，他们这边都有一点像这种，前面轮，所以最小是14寸，我们那边是10跟12，对不对？就 size 有点不一样，一条750到1000。哦，其实发现这里的东西都是，以它的价格，你把它用台币来，直接一比一段，差不多在那边。哦，但是它这里是0.6左右，哦，0.57，0.57。嗯，老板有另外一个这个生意，他是卖，就是做车子以外，他说这是他的 second business， 他 first business 是这个，钱最哦，赚钱也钱较好赚，最较好赚哈，哎，所以他是等于是做这种过滤过的干净的水啦。这个在台湾现在其实也是还有很多啦，我公司以前都是叫这种。可是我记得这种桶装水都是蒸馏的，不是吗？也不一定。其实他们怎么做我们不知道。啊，蒸馏的啦，什么竹炭卖饭吃啊？对对对对。啊，他这样子最早的是什么普里好水？为玻璃给刷电载来。哦，所以这个等于是已经过滤好的。那这个一桶哈、哦，刚刚问了一下，一桶40块。Peso 大概20几块，20猪头块一桶这样子，这个大概是20公升，20 liter。How large is it？ 20 liter？ 20 liter。哦，一趟一桶20公升，40块 peso， 20几块台币。哎，那台湾话这，如果台湾的话，200公斤国币。那个现在街上会有一些比较漂亮的那种哦，很炫，还有灯光的嘞，哎，最基本的，最基本的20 liter，大概15块，哦，15块，哦，自助式的是15块，这给你载去领导哎，可能你叫一台会加有无，就是专门在载水的，没错，哎，专门在载水，哦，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怎么过滤，哎，人家是真的有过滤呢，我看了这三支哦，专业呗。他刚刚有问了一下，他这个是从自来水公司买水，所以他一桶卖40块。他说有竞争对手哈，一桶只卖20块。那20块那个水是地下水，比较 Q 得哈净，地下水井的水，所以便宜很多，而且利润更好。那他这个是必须跟自来水公司买，所以成本比较高啊。哎，类似这样子。哦，完 RO 逆渗透整组。他说现在以前利润很好，现在利润不好。马西赫啊，马西赫，没注意到哎，觉得还比台湾好，比台湾好。他们还有放泉水是哦，直接卖一小罐一小罐卖。对对对，哎，真的很干净呢，有没有杂质啊？来看看，哎，真的很干净哎，超干净的。这头家敢请真侪员工，伊员工可能120个。难烧啊！那水做好了以后呢，他就把它弄好，然后弄用那袋沙雷，那准备送到客人那边去。它上面都还会贴那个客人的名字，像那个叫 Lily U Y， 哦，是他可能送到他家去，这样。这个老板说要带我们去看他的房子。喂，这整栋都他家的。嘿嘿，哎，我们今天来看到这有钱的地主，你看整栋都他家的。What double? Oh no! The unit is yeah. 125. Our minimum is 125. The larger is 130. Oh. It's a three bedroom. Yeah, 3 bedroom, 4. 出来就是有一个走廊。哦，无锁哦。我哩冲。哦，你咧哦。在整理啦。嗯，你。哦，咧整理啦。哦，哦，哎，大间诶咧，125，哦，125 square meter。这个格局比较像我们比较能接受的格局了。华人盖的。华人他们自己盖的，整栋了。华人是华人的住宅。嗯，然后进来，他这边有一个厨房，超级大的厨房哦，然后有放一个有一点像备餐的地方。哦，啊这，哎，
哇，钢椒哎，哎，对对对对对，那这边有个厕所，哦 ，OK。啊，这边有一个啊，这个是那个佣人房，哦，哎，真的佣人房啊 ，mat room。Yes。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房间区哈，它这个客餐厅这么大，这一区，然后这边是厨房，然后房间的部分，这里有三间房间，它是三房的嘛啊，这间应该是属于客房的部分，那这个都已经做好，啊，这个黄色的是不是？好，然后大概是这样，还有一个窗，就是规划的比较传统哈。然后再来就是这一间是次卧啊，看一下次卧的配置。哎，双主卧哎，我记得旁边那一间有厕所，所以这一间也有厕所，而且它有一个阳台。哦，厕所是这样子，一个三件组的，有点其实有一点就是使用的痕迹啦。那看出去是这样，然后这有这种手工，哎，怎么变绿色的？这个是手工做的吗？那时候应该没有系统柜吧？这也是属于系统柜。哦，也是系统柜板材，不是系统柜啊，但是这个就是工厂机器做的。哦，那我们看最后一间，这一间是，也是主卧室哦，你看变粉红色，这是粉红芭比，这一间就双面开窗，然后有一个阳台，哦，那有一个厕所，那这个厕所也是，来，来看一下，那看出去哦，它因为它这已经在比较高的楼层，看出去不会被前面的那一个遮蔽，那边感觉有一个办公室。啊，对面那个别墅很漂亮的别墅，还用太阳能板那别墅，那个是一个医生的房子，哦，超强的。我们今天居然来看一个整栋都他家的，不懂啊，修车只是一个兴趣，只是兴趣而已，请了十几个员工，这个超出才是好。好，那刚刚有稍微问了一下，因为他这个哈125平方米做三房，其实以台湾来讲也算是比较偏大。台湾像我们那个室内空间大概在90平方米，27平就可以做三房。那他这个做到120几平方米做三房，算是做的比较宽裕一点，就住起来比较爽，好，哦，比较大间。那这样子虽然说有一点年纪，但是因为每个区域有每个区域的需求，对面有办公室，所以那些人，他当我问了屋主，他说常常有什么欧洲啦、日本啦。韩国人来跟他租房子，曾经租过给他们这些人。那为什么会租这？因为这边比市区便宜很多，啊，便宜很多。好，啊，到底多便宜呢？好好分享一下。刚这个他说125平方米三房，然后在这个区，其实我老实讲，我不知道有什么大众交通工具，我只会坐 Grab 而已。好，这样子一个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房子哈，一个月3万块，三万平手，在市区基本上只能租到一个套房。你说好一点，让你在这里住，一房一厅呐，哎，好，一房一厅，又不是正一房，不是正一房，好，哎，所以我真的觉得马尼拉的消费好贵哦。像这样子租三房，如果像我们住在台湾是比较外围一点的小村落，然后这里不是小，这是全菲律宾最大的城市哎 ，Quezon City， 他说旁边那一条路100公尺左右就到了跟马尼拉市的边界啊，哦，就是过了那条路就蛮难了。对，哎，这个感觉应该也还 OK。然后我们刚在路上过来的时候，看到它好像后面有捷运，但是要出去要走一段路。好，哦，OK。那我们今天就是特别带大家来探访，哦，就是来拜访当地的一些好朋友，然后看看他们在这边是做什么生意，经营什么生意啊。那顺便来看看他们家啊，这一栋整栋都他家的，整栋他家。所以哦，这个他要租多少，我们刚刚已经说好了。假设下次我们真的来这边没地方住，可不可以弄一个房间给我们住就好？他说他员工下面整排都当员工，给员工当宿舍啊，哦，真的是不错哈，哦。OK， 好，那我们之后还会继续的看，带大家来看一下当地人的生活，菲律宾当地人生活。那如果说你想多了解菲律宾的一些状况，欢迎跟阿汉联络，右下方有他联络方式。那如果你想多了解菲律宾啊，或马尼拉或者是东南亚的这些国家的一些目前，我们有一个论坛。可以加入，第一则留言有加入的方式。那如果你是下次想跟我们一起来菲律宾这边探访哦，来了解这边的状况，来了解这边市场，也欢迎加入群组，随时准备开团哦。我们期待有更多人来一起置身前往。我们先感谢这个屋主 Win 带我们来看一下他的房子。嗯，我们下次见了，拜拜。现在可以加入频道会员，一起来当赞助商，支持真心话不冒险。出国在外，语言不通怎么办呢？请问这附近有什么推荐的晚餐可以吃呢？この近くで夕食におすすめの場所を教えてください。
大阪町の隣に有名なラーメン屋さんがありますよ。食べてみてください。大阪城旁边有一家著名的拉面店，请尝试这个。支援超过100种语言，有外籍看护也非常推荐哦。欢迎参考第一则留言。